鲸鱼游弋深海，但你是否知道它其实并非鱼类？欢迎来到今天的科普小课堂。当我们凝视那浩瀚海洋中的鲸鱼，它们以流线型的身姿自由穿梭，表面看来与鱼类无异，但深入探索，真相令人惊讶。鱼类依赖鳃呼吸，借助其来游动，而鲸鱼这位海洋的巨人却拥有独特的生理结构，它们用肺呼吸为其水平展开，与鱼类截然不同。更令人称奇的是，鲸鱼每隔一段时间便需浮出海面换气，展现了其作为哺乳动物的独特习性。再来看繁殖方式，鱼类多为卵生，而鲸鱼则是胎生，幼崽靠母乳成长，这进一步证明了鲸鱼与鱼类的本质区别。所以别再被表象迷惑，鲸鱼虽游于海，实为哺乳动物一族。感谢你的观看，希望这次探索能让你对鲸鱼有更深刻的认识。我们下次科普再见。